给大伙瞅一瞅，瞧一瞧。摇头啊，谁能想到呢？你看一下，给大伙看看，啊，我昨天准备的一大袋见面的，这不是上门见面的。我们不是就是说那个上门啥的，那个送水果，或者说像西方的话会随手带一瓶，酒啊啥的，这不很正常吗？在伊朗，他水果，然后他就塞回来了，就是死活都不收。我说这个就是给你们送，大家一起吃的，原封不动把它给塞回来。所以说感觉在伊朗，水果啊、食物啊，估计反正送不上门。以后的话不用再准备了。骑行在伊朗，然后现在是从西尔法去往博基诺尔德，这是路边的水泥厂。再感受一下伊朗的工业，这规模还是可以的。车水马龙，22号公路，怎么不清理呢？谁能想到，在这样一个小山谷里，这就像一个世外桃源一样。然后前面是停车休息的人家。走喽！耶！全景式，这是盘山公路啊，算盘山公路吗？不是吧？突然之间一个上坡，然后这谷底的村庄绿油油的，荒漠大地一片绿洲。你漂亮的就这么溜走。刚才爬坡的时候啊，我突然间这次把我给烧了。欢迎密集恐惧症的朋友。前方的出口很漫长呀，这竟然有个大下坡。这是什么天呀？这么有层次感，这也太丝滑了。这减速带，伊朗式的啊。这边的地形也挺奇怪啊。这是快要下雨了，这当地人这么喜欢野炊呢？停了好多车。真是神奇呀！下太阳雨了，一边太阳一边雨，感觉是不是还会下得很大呀？雨是往我这边打。哇哦！这就是进城的模式啊，嘎嘎的。进城了，
市中心在前方，博基诺德，交通很便利。这是绕城的，然后这是进城的。进城躲躲雨，体验一下这个小城的风情。乌云压顶，暴雨来袭啊！哇，这闪电太壮观了！这个城市应该也是群山环抱，小山包包啊！快跑啊！特大暴雨来袭啊，都看得到啊！哇塞，那个城市都快被水淹了。躲是不用担心没地方躲，但是房子要先进城呀。还挺好，实属没有办法的办法，还有地方坐。人家估计也在院里，所以走走吧。他应该会理解的。可以，这小亭子做的。我到前面那个去，那个感觉还不错。真是躲得巧不如赶得巧啊！开始下起来了。雨中风情还是别有一番风味哦。感觉汽车都在逃啊，往哪逃呢？静静的欣赏雨，然后这个太大了，还是会飘进来，可能是站着了，坐都坐不了。下这么大，谁能想到呢？哇塞，我看都看不到。下雨天修修炉子啊，就是这个拿了一个打火机，把这个环烫一下。这个东西被压得太扁了，然后老是漏油。我觉得应该问题是出在这，修一下吧。他内心的心灵膨胀了，然后就胀起来了。来，把它给插回去，冷却的差不多了。现在呢已经装好了，然后看一下能不能见证奇迹吧。咋回事啊？这回是你不行了哦。好像不漏油了哎，做不上什么大餐，也没有米，来煎蛋吧，可以做饭的感觉真棒！哇，这火很给力，真的很给力。边做着饭，感觉这个天气随时都会变化，漂亮是挺漂亮的哦。哎，做好了，一大锅呀！哇，这个烤肠还可以啊，色香味俱全呀，太好吃了！各位，想不想吃？热乎乎的。这个伊朗的冬天已经来了，吃点热乎的还是不错的。感谢这一店家，他们时不时的出来抽支烟，然后看到我在躲在那，然后他们什么都没说，就知道我在干嘛，知道我在躲雨，也知道我可能在做饭，反正那个距离感把握的特别好，所以特别感谢他们不敢自爱啊。这就是雨后的国际，突然间忘了这名字了啊！反正走吧，进城吧。流量又没有了，我永远都流量不够啊。
弄得全身湿透透的。这3D 车不好的一个状态就体现出来。3D 车下雨天是不是不能骑太快？是不是？问一下大家。欢迎来到博济诺尔德。这回知道怎么念了，依然是车水马龙。这个城市还挺有格调的哦，挂了那么多气球，五颜绿色的。家用电器、食品店、超市，应有尽有。这摩托车店啊，也算是有点规模的城市了。video 来这买肉，然后切的好细啊。Thank you。这个买肉买了312万。Okay. Yeah, okay. Good. Thank you. Yeah. No. English. English? Ah. What does it mean? چقدر سواد داری؟ No. OK， 拜拜。留下的全是瘦肉，然后我感觉那肥肉至少要好一些呢。那肥肉这个也是肉啊，都是油水呀。算了，他们都是这边的这个卖肉都是不要的，那肥肉都不要的，就这个精瘦的肉，我就这么吃吧。312万。在这店家买西红柿和土豆，然后也可以接点水。这晚上可以洗菜用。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YouTuber. Oh. 拜拜。拜拜。Yeah. 这不是土豆和西红柿吗？然后接一瓶水，晚上可以做饭了。这个洗碗。来了。Thanks. Hello. English? So. Oh, yeah. Yes. Busy. Qin. Gee. China. From Beijing. Okay. Okay. Bye Thanks a bye. lot. Yeah, Good nice to job, meet mate. you. 以为会说英语，可以交流一下，结果还是不行啊。这刚说要出城，然后大叔要请我喝茶。از اینجا بریزم اینا. OK。没问题。OK。 قربون شما. Thank you. چند سالته؟ چند روزه تو روی؟ نه. Yeah. Thank you. بریم بخواب. Yeah. Camping. اینه. Camera. Thank you. 拜拜。拜拜。大叔非得，我听他那个意思，应该是想挽留我。天黑了，我还是出城吧。各种菜还有啥太多了，今天晚上得消灭一下。然后在这个找到一个桥洞，自行车看不到我，黑乎乎的。在这个桥洞下面，今天晚上露营。昨天晚上睡得太少了，所以今天即使有大叔这个想挽留，今天晚上我想痛痛快快睡个觉，就在这个桥洞下面，是吧？然后美美吃一顿，早点休息。
先把这个防潮垫铺上，地垫嘛，然后帐篷就不搭了啊。觉得就是这个晚上直接钻进睡袋就可以睡了，因为没有蚊子，所以也不用担心。这个是深水泥潭，我看一下这个自行车，全是泥，我也觉得晚上应该是没啥人会过来。来，搞起来！今天晚上买了，估计1公斤多，1公斤半，一大袋，这么多米。这路上再也不担心饿肚子了，多吃点。虽然下午吃的比较晚。早安！这一觉醒来，然后做菜。昨天晚上的啊，加了3颗鸡蛋。看一下这个，早上拍的延时可好啊！睡在这个桥洞里，昨天晚上那风嗖嗖的哦，啊，这个炉子工作特别顺畅了。来吧，吃起来！鸡蛋配这么大的一块肉，现在伊朗晚上还是有点冷，而且这个睡袋特别给力，反正这风吹过来，我躲在睡袋里就好。回头再往伊拉克、土耳其，我感觉需不需要换睡袋？换个黑兵 G1000吧，我感觉130里太热了，1000应该够。来，实力干饭来！突然之间这么多羊了，我还在这个剪视频呢。大哥，你怎么突然没电了？在这个收拾，然后突然间来了一辆车，反正也不知道是要干嘛的，他们也没有下车，他们没有这种围观的习惯啊，这一点还是挺让人很舒服的。Bicycle. Yes, camping. English. 让人家开始好奇了。他就走了，我继续收拾。跟他说了，我这是骑自行车的，反正伊朗人挺会玩的，他们都挺懂的，知道你在干嘛，骑自行车，长途骑行，然后还有这种露营，因为一看这个装备就知道。你搁阿富汗那肯定是不知道，好多人对外面的世界都特别新奇。看着说到这个牙，前段时间是不是很多人幸灾乐祸的哦？我真的是掉牙了，看一下，啊，还有，然后这个医生也没有说那个太那个，反正以后有机会再补一下吧，近期的话应该没什么想法，看到德黑兰能不能补，我也不知道这边价格，上次和杜可2个人都没有补好，他要是补好的话，回头我给他问一下他。说好说好，走，出发了，准备。哇塞，迷隆隆的，就这样，开启了新一天的行程。这是从北京骑行去巴黎，应该是第221天了吧？
从这个角度看，那个桥洞特别小啊。离开博基诺德，继续向里海和德黑兰进发。